大家好，今天还是说高雄，因为又看到一篇文章，又在提高雄的事情。谁呢？我们先看一看文章的标题，标题来自于中时新闻。新闻说，争取蓝营高雄市长提名，他发豪语，牺牲性命也在所不辞。年底高雄市长选举，蓝营要派谁挑战民进党现任市长陈其迈？成为蓝营头疼问题之一。近年来，国民党智库执行长柯志恩、前卫生署长杨志良、金门立委陈玉珍、高雄前副市长李四川和叶光石等人都被点名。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14日向国民党党中央喊话：“高雄不该有口袋名单。”更表示自己若被提名，我会拼命打，如同两军作战，将军可以殿后，最后牺牲生命也在所不辞。张亚中今日接受广播节目 POP 壮新闻主持人黄专访表示，高雄是龙兴之地，比北桃还重要，若是打下来的话，也会产生制衡作用，让国民党在台北桃园会比较好选。张亚中更直言，其实有很多人感受党中央不重视高雄，不想投国民党，同时更强调高雄大概有10%到15%，但前提是要让他们觉得投票是值得的，可争取支持。韩粉就是令人感动的例子。张亚中也主张高雄市长人选要尽快进行初选，并要用50%党员、50%全民调进行初选，初选要讲政见，不能只看知名度选出。日前，国民党秘书长黄建庭也用假投票形态征询高雄在地市议员对市长人选的意见。张亚中坦言，当时这份民调他排名在最前面，但党中央或地方党部没有任何一个人跟他接触过，没有任何电话，也没有征询意见，这让他感觉有点难过。若认为我是个咖，早就来沟通。张亚中更说，他依然不会主动宣布参选，还是等党中央大公无私通过人选，黄建庭与议员座谈后进入分水岭，不过不应该再有口袋名单。最后张亚中也说，党主席可以决定提名人选，但在开始咨询后就不能这样。从制度来讲，办座谈就是要尊重地方意见。张亚中更提到，其实高雄市议员才是重要角色，因为若是以高雄市长要胜出为前提，应以广大市民优先排列，这样都要确保市议会席次能过半，否则政策很容易执行不了。因此市议员非常重要，才是选举主题。张也强调，若要让议会过半，我会拼命打，母鸡先去保护小鸡，让小鸡都活了之后，母鸡才顺利撤退。而这也如同两军作战，将军可以殿后，最后牺牲生命也在所不辞。这个文章看完以后呢，我觉得张亚中先生算了吧，高雄那块地方想都别想了，如果要选的话，不需要介入国民党这棵死树，这个树其实已经死了，非要选的话呢，可以独立参选，独立参选你也选不上，国民党提名他也不提你，就算提你了你也选不上。但是要想发出一个声音，我觉得现在有想法的人其实不妨就去玩一玩独立参选吧。国民党这个棋玩的跟民进党一模一样，朱立伦口袋里边有一堆名单，蔡甲博士口袋里边也有一堆名单，这堆名单都是他们自己的人。张亚中如果不是朱立伦的菜，那你想都不要想。再玩了半天，最后罗志强的下场一模一样。所以我想张亚中先生不需要对国民党再寄予任何的希望，单独出来玩一玩，或者玩一玩柯文哲那个平台，如果他愿意的话也不是不可以。不过柯文哲也很鸡贼，柯文哲恐怕也未必让你玩，每个人的小圈子在这个平台上都在完全的暴露，那种狭隘的心胸，那种小肚鸡肠，在朱立伦、在蔡甲博士、在柯文哲、在所有这些台湾的政党的领导人当中，都告诉我们他们都是一堆小肚鸡肠的小人，没有一个玩的大气的。所以张亚中这样的说法呢，可能最后就无声无息了，只是他自己说朱是在配合蔡，口袋里装了几个他自己的人，都是没有战斗力的，
摆个样子的做戏。如果陪同做戏的话，你就让主理人去玩吧。如果有识之士真的想发出点声音，其实选举仅仅是发声的平台，别的已经什么意义都没有了，因为他坐票你选不上。如果真的想发出一点声音，就独立参选，你说什么都可以，你不需要看别人的眼色，你想说什么你就说什么，说完了选完了结束了。所以张亚中先生呢，我是觉得没有必要再绑在国民党这棵死树底下了，跟着他一起死还不如自己走出来，自己开辟一片小天地呢，为自己今后打下一点基础，打下一点没有色彩的基础，没有政党背景，没有帮派背景，没有意识形态背景的色彩的基础，这个我觉得还是值得去尝试一下，作为独立参选人。好，谢谢大家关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